大家好，欢迎收看这节的天气报告，我是杨伟龙。香港今天继续受到东北季候风的影响，但今天的云量比昨天就少了一点。在大范围的卫星云图可以看到，华南地区今天都比较多云，但是广东沿岸的云就比较松散一点。下午在维港望出去可以看到，天空上的云都不算厚，很多时候也都看到不错的阳光。所以下午都比较暖一点。可以看到市区的最高气温普遍都上升到26度左右，新界有些地方更加是上升到27度或者是以上。接下来几天的天气，我们预计东北季候风会在明天继续这样影响着我们，而在随后那一两天季候风会逐渐缓和，去到周末的时候，一股温暖的海洋气流会影响广东沿岸地区。本港地区今晚和明天的详细天气预测会是大致多云，明日短暂时间有阳光，有几阵骤雨，气温介乎21至24度，吹和缓东风，初时离岸风势间中清劲。我们展望，在随后几日天气会是温暖的，有一两阵骤雨，早晚有薄雾。今节的天气就讲到这里，再见。